大屁眼哈。洪明涵，洪明涵，这是搞笑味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要再亲个。两个最黑的，加赛。坐过站吗？是坐过站的不错。Oh my god， 这比沙伦好看太多了，好开心啊！这个比沙伦好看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看这个。很美啊！来这张，在这边拍一张。你没看我手在哪里啊？好的，我现在是要来找算冲洗的部分啦。那毕竟我的脚上都是沙。在外面现在那个月份嘛，对，所以怕在外面拍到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，所以呢，我还是在这边先做结尾好了。反正今天就是很好玩，然后我也达成我要的目的了，就是去看海，然后晒黑。对，因为我觉得黑黑的很好看。现在是晚上的10:03了，所以，对啦，要回家了。这个浅水湾跟沙伦比，还是浅水湾比较好，而且比较干净。好，现在在外面了，我不敢再拍了，就这样吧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